安邦邦洼地位于卡卡杜国家公园的若兰吉岩。若兰吉岩是卡卡杜国家公园最著名的两个土著岩石艺术画廊之一。大量的水禽和水鸟栖息在此水潭中。环绕这个水潭的步道大约 2.8 公里，穿过热带草地和许多野餐区。再次回望若兰吉岩时，景色异常的迷人。